明姐，事实上前两个月我们才追踪过中国国防部强调说没有海峡中线这件事，紧接着这两天传出来香格里拉的对话当中，中国就直接呛美国说台湾海峡并不是国际海域，所以中国解放军现在对于推进台湾海峡事实上是得寸进尺。对，我们看到这个中国对这个所谓台湾海峡我认为应该是先控后封再战这样的一个企图越来越赤裸裸，也越来越明显那企图把台海占为内海那故意要造成所谓台湾是中国一部分这种假象那这样的一个意图其实我觉得美方应该早就非常清楚那回过头来刚刚看到，其实这样的意图也证明这个 Abramble 这个报道其实绝对消息是正确，因为我们看到中国外长这一中国的这个外交部发言人这个王永斌，刚刚画面上也看到说甚至宣称中国对台海的拥有所谓的主权跟管辖权所以这样的一个说法美方并没有误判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消息出来我认为我们看到最近其实这个解放军对美军的军舰或美军的军机动作其实非常多认为他在策略上第一步他想要先阻止美国的军舰目前来讲这个每个月有例行的穿越台海这个动作那这样的一个策略上面运用其实我们看到现在只要美国军舰穿越台海那解放军一定是逢舰必跟第二个还有包含像近期其实持续的这个攻击这个切入到台湾的西南防空识别区然后不管是数量或者架次或者强度编队等等那越来越多这样的动作也是在企图从空中威胁美国的军舰进出台海所以这样军事上的动作存在当然它的目的就是希望在平时它就能够先控制所谓台湾海峡然后真的在作战的时候它要企图用这样的方式能够封锁台海让外力无法介入那最后当然是整个夺占台海那让台湾跟台海变成中国的一部分这样的一个政治意图其实非常的明确那当然美国其实对于这个北京这样的如意算盘其实不能说不知道应该是说早知道而且也当然不会接受所以反过来说我们在观察所谓美国军舰为什么这两年不断的持续频繁的每个月穿越台海其实也就是这一个早就了解到北京这样的一个封控台海的意图所以你看其实过去其实1960年代美国第七舰队就不断的在台海巡弋一直到现在其实美国军舰穿越台海或者要进出南海一定是走台海渠道那过去来讲这个频率非常的高但是为什么从2018年的7月开始首度对外公开而且每个月只要一穿越就对外公开这个公开的一个动作就是为了反制北京想要企图封控台海的意图所以透过这样的动作当然持续让这样的一个惯例那变成一个规律性的一个行动那来证明说台海是国际水道那我们其实观察过去来说其实美军军舰如果穿越台海的次数其实每年都不一样但是到2020年其实已经升到最高点有13次去年2021年也有12次等于平均每个月一次其实这个部分就是美军不断在强调就是国际的自由航行权而且我们看到就是说整个印太战略的核心就是要必须让国际的这些不管是民航军用的这种基建能够自由的在国际海域跟空域来飞越跟航行这也是这个美军为什么加大在印太地区军力部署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这个重要核心的一个目的那当然台海还不只是美国这样的一个认为国际水道穿越的一个等于说这个自由航行的一个权利当然也是印太亚太各国的重要的运输线那我等一下这个部分我们看到其实还有包含像日本当然也非常关切因为台海不只是运输线更是生命线那当然我们看到近期这一个日本为什么要它的这一个直升机航母改装的这个多功能航舰已经变成可以这个搭载 F-35B 的出云号会率领包含像高波号跟这一个物语号要出这个印太地区那在这个地方要在海上部署长达四个月而且今年的规模这个超越往年今年整个兵力来讲将近千人之多那在航行的过程中它会一路从这个南海也好到南这个太平洋也好包含到所罗门包含到这个澳洲那进行相关的联合军演然后最后回到这个太平洋来参与这个 RIMPAC 环太平洋军演也就是说这个台海的水道或南海对于日本来讲绝对不是只有单纯的战略运输也是暂时真正对他来讲是确保他这个国家安全一个重要的生命线那除了这个台海之外
当然还有东海，当然还有南海。那南海这几天哦，其实我们看到这个中国国防部长魏凤和前几天在香格里拉对话，对外狂呛说不惜一战。那他也配合相关的讯息释出，说解放军近期的这个海军副舰长哦，那这个曝光说，在今年年初哦，曾经在西沙遭遇到三艘外国军舰接近。那解放军的舰艇那开始就这个马上就进入所谓的一级战斗部署、哦、甚至呛说这个所有的导弹鱼雷、哦、火炮全部都已经备妥，然后双方在西沙这个海域、哦、对峙47小时、哦、而且非常夸大讲说双方是这个扭爆缠斗、哦、那既然对峙哪来的这个扭爆缠斗、哦、讲的一副好像真的已经开战一样、哦、那当然就可以看得出来这又不过是这文攻武吓的一个重要的一个手法跟伎俩，那他当然宣称说最后那逼迫这个外舰、哦、离开南海这个区域，所以整体可以看得出来、哦、这样的一个企图就是先把这个南海岛礁巩固起来之后，然后宣片面宣称对南海有主权，接下来下一步就是台海，然后接下来就是东海，未来所有它的周边海域全部都可以宣称都是它的一个领海哦。那这样的目的当然是为了把美国驱逐出西太平洋，所以这样的策略当然台湾在中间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特别是第一岛链的一个核心位置。所以刚刚有谈到说美台哦近期会月底会进行所谓的 Monterey 的会谈，这个会谈呢基本上来讲确实非常重要，因为一年哦台美之间有十几场的重要的这种高层交流的管道啊，那中间这一场 Monterey 是属于例行性的高层战略对话，高层战略对话也就是什么都能谈，不管是从军售也好或者军演也好，全部都可以纳入议题。不过观察今年比较特殊是过去这一场这个蒙特瑞会谈、哦、通常是由这个国安会的副秘书长代表出席，今年是国安会的秘书长顾立雄亲自出席、哦、也表示说跟美方、哦、在这个对话层级上面可能是有提高，同时、哦、军售部分当然还有包含像未来是台湾还要进一步采购，包含像 HN158 这些所谓更远程的这些所谓的反制飞弹也好，或者是 QS 这种空投快打水雷也有可能纳入到议题之中。那当然最重要的台湾的国防的战略、哦、到底是要引用先前、哦、这个前参谋长提出来的 ODC， 或者是有不同的一个不对称作战的一个构想，双方应该也会讨论。那当然最后媒体盘点说这近期美国对台军售其实已经有非常多的一个远程反制武器、哦、那包含像我们先前已经陆续谈过国造的部分有云峰或熊二一或熊生飞弹，那美国售台有包含像 HN84H 这种空射鱼叉或暗制鱼叉，甚至 HN154C 这种 JSOW 这样的一个远距的遥控飞弹，或者是像 HN88B 这种反辐射飞弹等等非常的多、哦、所以其实台湾现在手头上拥有的反制武器、哦、其实有一定程度的数量可以来吓阻解放军、哦、在武力上面企图要入侵台湾，但是更重要的是台湾在接受这些武器之后自己当然要加速来训练，然后这一个妥善的部署之后充分发挥台海防卫的战力。好，我们稍后回来。